这天冷了啊，俺说白菜咱把好好把水，这长不出来，冷的。你看，看你种了白菜，这白菜这一看着白菜，我都没劲好这白菜。这，俺老爷种了白菜，一个白菜都18斤，这一个白菜23斤俺没的，嗯。你说那也不得，那这还水分也挺大，俺也这么浇，那我搁那在地在这活种的，那他不长，那我有啥问题？这准在这院里，要不然都是不透风，你把这待不着这些，长得，反正一点心都还是。好啊，好啊，这赖的好了哎。它在这冻上，它也不长了，好啊。就是，赖在这人能吃啥？好了。看这白菜。哎呀，这还不这个叶大也好，我就是好就这个白菜。哎，那主人连累都累，这是。看着。哎呀，好的没劲了，真是。我知道了，那他长得嫩，那我不也家长好点儿。白菜好是，我早晚好嘞。白菜，你瞅瞅，这个还大点儿，这大点儿，你看这白菜，一斤斤的，一斤斤。我也在家，这不是种了白菜，肯定得比你种了白菜强。这不是所谓的，过年我也在家，你看我种了白菜，过年。真的？真那白菜大种种的。这白菜。哎，你看你种了白菜，这，对不对？给这弄栽种上了小白菜儿，才出来那个。嗯。我家新了。啊，要也不得，我爷爷家长好，他没长好。白菜头2-3月才长上这张，白菜长不来，这不这到好的时候这一张。你放出来，赶紧说吧。到这个时候来，你再说也长不好了。你好也没劲。喂猪啊！这好了嘞，好了嘞，再朝这个大口里给花椒醋丢着。啊，丢这儿叫花椒醋，花椒那零花里边，再喝吧，拿下去加吃的是吧？啊，就说这个，咱说这个好着呢。那也不好炒这个，炒这个油嘛，这个。摘这个你放。看见了。这山峰还大，他这俺地我这儿俺3公里，这山峰还挺大。哎，这剩下的都不能吃，都得喂野猪。我大概就不能吃。这，你都给他小白菜儿。好嘞，好一点。这猪吃一边，也吃一边。好。白菜啊！赖着白菜，直接我也煮饭了，直接放啊！你不扔着也得吃吧？啊！
一会儿扔这家给我吃啊。另喂，不能一起来喂猪，喂猪上老太菜。哎呀，吃点喂，一边喂也够。哎呀，你看我辛辛苦苦的，又是庄又是家，你给都叫你给我喂猪。你来忙半天，这不叫猪吃啊。